家开启女生模式，适合女生的独居理想家是什么样的呢？今天是独居小家之厨房篇，先从厨房左侧开始吧。这里有个空位，我按照尺寸买了一个小推车，平时用来摆放一些杯子啊、果蔬。接着就是 U 型岛台的部分，左侧是我的家电备菜区，上端的隔层则是我的小酒台。接着是你们很好奇的这个百叶柜，里面其实是燃气热水器，直接摆放实在太丑，所以就做了个遮丑的造型柜。厨房由于是内窗，所以我做了一个老干窗的造型。虽然厨房小，但一定得安排一个大单槽，真的很实用。一个人做饭不会太重油烟，所以厨房墙装我用的是半贴式。非常建议大家水槽灶台采用高低台面，洗碗的时候高台面不费腰，炒菜区低台面更轻松。好啦，这就是我小厨房的一个大概介绍，还有什么疑问可以评论区留言哦。저게 갑질에 담긴 파도 소리 구름이 네 불에 설탕을 뿌려 빈병에 여름을 담아 흔들면 태양이 탄산음료가 돼 우리 발자국 모래시계처럼 해변선을 따라 녹아내려 민트색 바람이 휘파람 불 때 세상은 절리 한 접시 자전거 뒤편 날아간 종이 비행기 빗방울이 노트북을 적시네 무지개 아이스크림이 흘러 길거리에 별자리 그려 저녁 노을이 손짓할 때 우린 다시 모래성 쌓아 파도가 멈춘 이 공간에 영원히没想到这图像地啊，人家还能拍得这么漂亮。一个圆圆的微笑。
Hello， 欢迎参观我的独居小家。好多小宝问我家的厨房，今天就来给大家大概介绍一下。先从厨房左侧开始吧，这里有个空位，我按照尺寸买了一个小推车，平时用来摆放一些杯子啊、果蔬。接着就是 U 型岛台的部分，左侧是我的家电备菜区，上端的隔层则是我的小酒台。下方的区域呢，又要兼顾电器区，又要兼顾备菜区。小户型的家电选择则很关键，比如刀具，我都要选择存放消毒2合1的5件套的菜刀，满足厨房所有需求。内层还兼顾刀块的消毒烘干，精干锻造，切菜切肉都相当丝滑，每次洗完可以直接放进去烘干消毒，就很方便。接着是你们很好奇的这个百叶柜，里面其实是燃气热水器，直接摆放实在太丑，所以就做了个遮丑的造型柜。厨房由于是内窗，所以我做了一个老干窗的造型。虽然厨房小，但一定得安排一个大单槽，真的很实用。一个人做饭不会太重油烟，所以厨房墙装我用的是半贴式。非常建议大家水槽灶台采用高低台面，洗碗的时候高台面不费腰，炒菜区低台面更轻松。好啦，这就是我小厨房的一个大概介绍，还有什么疑问可以评论区留言哦。Under the sky of velvet blue， 你是星星，也是月亮。You are the stars, also the moon. Every breath I take feels new。夜风轻轻吹心跳，也跟随。Do you hear？Soft waves whisper, the sun dips low. Nylon strings hum, the rhythm flows. On the sands of Copacabana, the world slows down. Golden hues paint the sky, the city wears its crown.Lovers stroll, their shadows blend. In this moment, time suspends. Oh, Rio's heart beats slow tonight. Soft waves whisper, the sun dips low. Nylon strings hum.